欢迎来到 Agent 创世纪。今天关注一项由微软研究院联合 KAIST 等机构发表的研究，它探讨了大模型如何通过战略性信息分配实现顿悟。该研究揭开了大模型自我纠错与长链推理背后的信息学黑盒，重点分析了互信息峰值、LIMO 提纯以及 RLVR 强化等核心机制，这为理解 AI 在不确定性下的推理行为提供了全新的视角。大模型的顿悟时刻表现为在推理中途主动发现错误并进行自我纠正，其显著标志是输出中常伴随 wait 或 等思考标记。在实验案例里，模型发现计算结果过小时会通过 wait 标记触发重新评估，但这真的意味着 AI 拥有了人类一样的觉察力吗？认为思考词是魔法开关其实是一个误区，真相是这些词只是底层高商预测状态在语言层面的表层显现。通过观测芯片上的商值波形图可以发现，导致顿悟的根源并非特定词汇，而是模型将内在的不确定性进行了显性化。这才是大模型打破思维定式的真正逻辑。纯程序性推理在遭遇未知子任务时极易出现故障，模型一旦偏离正确轨迹，就会进入信息停滞状态，并在错误的逻辑中循环打转。这种现象表现为局部合理而全局崩溃。此时无论模型生成多少后续步骤，都无法产生有效信息增量，也无法察觉当前偏差。推理崩溃表现为3种典型模式。首先是递归步骤膨胀，模型会卡在某一步进行无意义的重复累加。其次是偏离主题的问题注入，模型开始隐式地解决一个臆想出的新问题。最后是彻底崩溃的退化循环，导致同一词汇无限重复。在这些模式下，无论生成多少内容，其有效增量信息始终为0。为了解决上述问题，研究提出了推理的双轴信息模型，核心理念是在不确定性下进行战略性信息分配。模型的第一轴是负责子任务执行的程序性信息，而第二轴则是认知性显性化。它通过在 token 层面暴露内部的不确定性，为模型生成关键的纠错控制信号。这说明卓越的推理需要这两轴的协同配合。第一轴的程序性信息在自回归执行中存在局限。根据定理 3.3， 当推理轨迹偏离正确路径时，仅靠继续生成程序性步骤，其带来的信息量不足以消除剩余的不确定性。这就像一列脱轨的火车，无论引擎多强，也无法自行回到铁轨。此时，单纯增加计算步骤已无法挽救逻辑崩溃。认知性显性化是打破僵局的关键。研究指出，如果内部疑虑保持潜伏，它对后续生成将没有任何影响。只有当模型将疑虑转换为 wait 或 on 等语言 token 并明确输出时，才能切实降低目标商。这些标记并非废话，而是模型为自己创造的导航路标，使隐式评估转化为显性行动。根据命题 3.6， 间歇性的认知更新能让模型重新获取信息。在纯程序推理陷入死胡同的深渊区，信息增益通常会趋近于0。此时，通过红色火花代表的认知性显性化模型，能重新获得有效线索并进入攀升区。这种阶梯状的提升，最终引导模型完成自我纠错，使推理重回正轨。数据实证揭示了互信息峰值的现象。在 QN3 的对比实验中，纠错失败的 Base 模型在100个 token 后，互信息值就降至近乎0，陷入信息死寂。而纠错成功的 SFT 模型通过生成 wait 等词，在对应位置出现了多个显著的红色垂直尖峰。这证明思考词出现的点正是模型内部目标答案相关信息激增的时刻。认知标记在注意力分配上展现出独特模式。相比于普通标记倾向关注最近的50个 token， 认知标记会将高达 43.7% 的注意力投向原始问题。这种机制强制模型停止向前的流水线生成，转而回头审视全局背景，并关注之前的认知标记。其本质是通过强制性的重新评估来修正推理轨迹中的偏差。局部商往往带有极强的欺骗性，解释了为什么模型会错得很自信。观测发现，正确与错误轨迹中的 token 级商值下降趋势惊人一致。这是因为局部商仅衡量生成下一个词的信心，即便思路已完全脱轨，模型对后续词汇的局部置信度可能依然很高。因此，必须通过认知显性化将全局不确定性重新拉回推理视野。
认知标记的频次与模型规模和任务难度呈现出强相关性。对比 14B 与 1.5B 模型可以发现，模型越小，其 weight 标记增加 75%，perhaps 更增加了 234%。面对如 AIME 这种超出自身能力的难题，强推理模型也会大幅增加不确定性的表达。这证明说废话其实是小模型缓解算力不足，以此拓展推理深度的生存策略。干预实验揭示了这种思考自由对推理性能的影响。在剥夺实验中，屏蔽认知标记导致 DeepSeek 32B 准确率暴跌 25%， 而在强加思考实验中，通过向 QN3 14B 注入2个带认知显性化的 Few-shot 示例，其性能从 16.67% 的基准大幅提升至 33.33%。这说明表达不确定性不仅是模型内生的需求，更是提升推理效率的关键。LAMO 数据集揭示了少即是多的蒸馏奥秘。研究者从海量数据中精炼出仅800条高质量数学解答，其核心特征是拥有极高浓度的认知标记。例如 weight 的出现频次高达 77.1，hem 为 48.4。这些思考词被视为提升模型推理能力的催化剂。然而，这区800条数据真的能让所有模型都学会顿悟吗？相同的 LMO 数据集在不同模型上引发了极大的表现分化。在成功组中 ，QN38B 经过训练后，准确率从约 10% 飙升至 46.7%。然而在失败组里 ，DeepSeek Math 7B 的推理能力却彻底崩溃，准确率直接归零。这一分化之谜引发了深思。为什么同样的教材在不同模型上会造就完全相反的结果？分化的根源在于分布对齐度。成功模型在预训练分布中 ，weight 等认知词汇本就位于支持级内，只需稍微引导即可激活。而失败模型对这些词的平均对数概率极低，认知词汇在内部实际并不存在。此时强行灌输 SFT 数据，不仅无法学会顿悟，反而会导致其原本的程序逻辑发生断裂。研究重新定义了少即是多法则。高质量小数据集之所以能爆发巨大威力，前提是基础模型已经被充分预热。这意味着模型原本就必须具备接纳认知性显性化的底层概率空间。如果基础模型的底子不对，即使是像 LAMO 这样精炼的高质量数据，也可能变成损害推理能力的毒药。这打破了只要数据好，数据量再小也能让模型变聪明的传统迷信。在 RLVR 训练中，选择性强化高商少数派 token 具有显著优势。相比于对全体 token 进行均匀奖励的平庸效果，路线 B 的选择性强化策略能带来更大的性能飞跃。这种策略专门针对产生分支和不确定性的认知标记进行奖励，其深层逻辑在于通过强化认知标记，鼓励模型学会自我控制与信息重新分配，从而抓住了长链推理优化的最高杠杆点。思维链压缩不应一味追求极致的简短。当前的行业误区是过度截断 COT 长度以节省算力，但这会消除极其重要的认知性显性化信号。这种粗暴的截断会剥夺模型在不确定性下的自纠错能力。因此，未来的优化方向应当是选择性压缩，即在剔除无意义程序废话的同时，必须精准保留那些关键的认知火花。该项研究最终总结了不确定性下的战略信息分配模型，它由3个咬合的基石构成，拓展解题广度的程序性执行，暴露内部困境的认知性显性化，以及由此衍生的顶层控制行为。模型基于显性化的信息执行，继续回溯或自我纠错。正是这3个维度的协同运作，才共同造就了现代大模型令人惊叹的推理深度。总结这项2026年的研究，真正的突破在于教会模型感知不确定性。我们不应盲目信任长链推理中的每一句话，也不应将 weight 仅仅视为触发词。从盲目生成走向不确定性感知的自我博弈，是通向 AGI 推理之巅的必由之路。未来的 AI 必须学会在自信时大步前行，在迷茫时主动停下，并将犹豫大声说出来。